马上离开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纯心国际的阿强 Elvin。今天要来介绍的是一把在 CO2 震爆枪市场非常常被提到的一把很夯的震爆枪 B-Man BP50 F4 流星花园。它是一把.50的口径达 12.7 mm 的震爆弹，采用快拍式设计。快拍式弹夹让整个操作变得更简单、更流畅，并且更直觉。对于训练或防护用途的场景是非常有利的。那这把 F4 呢，本身当初设计的理念本来就是提供给居家防卫，或者是保全在训练或者是在执行当中所使用的。那它跟其他 CO2 的震爆枪比起来呢 ，F4 的优势呢，它的体积比较紧凑，弹夹容量又大，然后上手又很快，非常简单。无论你今天是居家防卫，又或者是出门带在身上防身，又或者是你是保全身份，不分男女，都非常的好操作。那以震爆枪市场来讲，它威力可能不是最大，但是它的声音超级大，这样才有震爆的效果嘛。枪一响，人就跑。那下面我们来演示操作给大家看看。枪、气瓶、震爆弹，4.3寸的身材，转开旋钮，放入气瓶，拴紧旋钮，取出弹夹，填弹1、2、3、4，插入弹夹，击发，铁罐测试。跟豆巴一样凹进去了，赞！如果你想亲手感受 BP50 F4 这把震爆枪的这个操作性能及这个手感，欢迎来门市试握，然后并且现场可以让你做免费的试打。现在有优惠活动，只要来到本店，现送100元优惠券给你，等你来哦。